我们大家都知道啊，得了支气管炎，首先就咳嗽。但是呢，由于呢这个肺气不清，它失于宣肃、上逆、作声就引起来的，原因呢还是在于肺。所以支气管炎的病人呢，多吃一些润肺化痰的食物就比较好，例如吃梨、百合、莲藕、莲子、枇杷，还可以多吃一些富含有蛋白质的食物，因为这个富含有蛋白质的食物呢，可以增强支气管炎病人的体质，提高病人自身免疫能力。但是一定要切记，食油腻的、辛辣的，如吃了辣椒、生葱等刺激性的食物呢，这些食物啊就会刺激到呼吸道，导致呢支气管炎症状呢出现加重。此外呢，由于对于过敏性支气管炎患者呢，需要注意检查过敏源，过敏源确定了哪些能吃，哪些不能吃，自己就清楚了，也就避免过敏诱发引起的支气管炎而引起的咳嗽。这里呢，我们还要提一下，支气管炎的咳嗽呢，根本的原因是炎症反应和过敏性炎症的一个反应。吃对于支气管炎的咳嗽呢，有一定的辅助作用，治本还要消炎、平喘、止咳化痰。治疗呢，配合经络疏通的方法，增强肺的功能，治其标本。